大家好，我是舒婉。文殊菩萨有千千万万个化身，300多年前在藏传佛教里就出现了多杰雄灯护法，它也是文殊菩萨的其中一个化身，主要就是帮助我们修行者去除在修行路上的障碍，让我们能够顺顺利利的去学习佛法。今天很开心能够请到陈宝珍小姐来和我们分享一下她持修护法的经验。那在我们进入她分享故事之前，让我来做一个小小的介绍。陈宝珍小姐她是珠宝设计师，除此之外呢，她也是克契拉香积厨的副主席，她也是我们克契拉禅修林绿色小组的组员之一，负责在禅修林进行绿化工作。宝珍你好。你好。你是在怎样的情况底下认识多杰雄灯护法的呢？我是在很多年前，因为婚姻上出现了一些问题，然后整个人心情就很低落，就是好像来到人生的交叉点。然后那个时候我就开始寻找一些灵修的，很幸运的遇上了藏传佛教，然后从那边开始呢，我就是开始修金甲衣护法。那金甲衣护法是我第一个修持的护法，之后呢，我就对护法有了很大的兴趣。所以是因为金甲衣护法让你对护法有兴趣，对，然后再进行一些考察，还是一些资料搜寻吗？对，之后我就去找一些资料啊，看一些书啊，有很多书是写藏传佛教的护法，然后发觉藏传佛教有很多护法，然后我就找到了多杰雄灯护法。那个时候我不懂要怎么修多杰雄灯护法。可是我就开始念他的心咒。那个时候呢，我是修金甲衣护法，然后也念多杰雄灯的心咒。那在做了他的法门之后，对于你婚姻方面的问题又有怎么样的一个改变呢？其实那个时候我修护法只是求心灵上的平静，没有说特别要怎么样的祈求。可是，在修的当中，我的心情平静了很多之后，我看到在心里面的问题有了很清晰的答案。然后为什么我还是选择那一条路？就是分开呢，跟我的先生，我们是在很平静，大家很和谐、很同意的情况下分开的。这个时候，我觉得，好像，我从来没有想过会在这个情况下，大家能够这么和气下分开。我想应该是多杰雄灯在我身边一直在护持着。虽然是你意想不到，你会觉得说，它会是一个在应该是很混乱的情况底下也解决不了的一个问题，但是却让你这么轻松的、容易的解决。我觉得是吧？那我没有想过离婚可以这么样的平静，跟就是大家都 OK， 你知道吗？然后就我们现在还是好朋友，我跟我丈夫到今天还是好朋友。前夫，对，前夫，对不起。有小孩吗？有2个小孩。分开之后，他们2个小孩是跟着我的。对于一个年轻的妈妈带着2个小孩，应该都不容易吧？其实你说不容易，然后可是一路走过来，可能是多杰雄灯在我身边吧。很多问题是有的，可是一路上就不断的解决，然后他给我很多。就我觉得他一直在我身边，给我很多勇气。就是觉得一个人撑不下去，带着2个小孩的时候，很绝望的时候，常常突然间就有可能有人来帮助你，或者是脑袋突然间就清醒了一下，知道要怎么走下去。这样的情况吗？我从来没有绝望过，因为那个时候是有着很大的勇气的，就是觉得没有关系，就走下去吧。
孩子也很懂事，然后我还会抽很多时间，去做佛法事业，我觉得很幸福。所以多杰熊灯它可能不是一个形体的方式出来帮助你，但是它绝对是在精神上面给你很大的支持。他对我来说好像是一个亲人，一个好朋友。因为每天晚上我都会念他的心咒，修持他的就是那个修行。就是念完心咒之后，我就会好像跟一个朋友。我相信你一路走来一定都不简单，就是好像跟一个朋友聊天一样。他不断给我很大的鼓励，给我看，对不起，给我看到事情不是这么的难。这个护法也有一些争议，那对你有影响吗？没有影响。你为什么会这么坚持的又在继续持修下去？虽然有这么一个争议的存在。对，其实我在修行的时候并没有发觉，就是其实外面的人对他有这么大的不好的印象。为什么？就是说他是一个邪灵这样子的东西，我觉得很奇怪。然后可能我不是藏人吧，就我觉得对我没有影响，因为他从我开始念他第一句心咒到现在，他帮了我很多很多。如果他是邪灵，我想我今天不会坐在这里。所以基本上你所得到的其实都是很正面的东西，所以它是促使你信心不动摇的一个主要的原因。对，然后我们也必须坚持的下去。我一定会坚持修下去。为什么呢？他现在那现在我的孩子也大了，经过这么多年之后，我女儿也是在也在念书，她一有时间呢，她也会就是去做一些善事啊这样子的东西。我有很多朋友有问题，事业上也好，婚姻上也好，就是真的躺在病床的也好，小孩到老人家，我都有为他们祈福。然后多杰熊灯从来没有给我失望过。好，谢谢宝珍跟我们分享她的一些故事。那从宝珍身上我们可以看到，作为一个单亲妈妈，一路走来其实不容易。从她刚开始还没离婚之前感到迷惘，到最后做出了这样的一个决定，带着2个小孩，今天身负三个重要的职务。作为一个快乐的单亲妈妈，一路上都是有护法在支持跟保护着她。那谢谢你，宝珍抽出宝贵的时间和我们分享，谢谢。